大家好，我是袁淑华医师。上周呢，我们在 FB 里面有介绍说，如果你想要知道你睡眠的时候的呼吸状况的话，你可以在手机里面呢下载一些程式。那这些专门在设计这些程式设计起来，就是让你知道一下你睡眠的时候呢，你的呼吸状况如何。好，那我们要怎么去解读这个？这是我今天想要跟各位介绍的。那我会用一个晚上我自己的录音，好，把它录起来当做例子，跟各位解释一下怎么去解读这个。那如果呢各位对于解读这个有一些疑问的话，当你来看诊的时候，不管是家长自己或者小孩子，都可以带你的这个记录过来，我会帮你看。好，那我先给各位看一下啊。好，这个就是上次呢我们提到的 Snore Lab。好，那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城市，就是可以监测的一个城市。好，那我要先略提一下，就是我在使用这个城市的时候呢，我有跟他分享我 Apple Watch 的资料，所以呢，等一下你会看到我的资料里面呢，事实上它已经帮我合并好了。那我觉得这个合并呢，其实上是蛮有趣的，而且蛮有意义的。好，那这个是我这个晚上出现的这个画面。好，那在这里呢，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你会看到呢，当你看到这个画面的时候呢，你会看，因为我是有合并资料的嘛，哈，所以呢，它会抓到我的血氧浓度、我的心率，那还有呢，就是这个打鼾的声音。好，那血氧浓度呢，我会希望看到呢，你可以看到我有些波动。好，那你看到我的资料呢，大概是93到97这个之间。好，你发现呢，这个地方呢，有些是最低点哦，就是血氧浓度。那我会希望呢，其实我会希望说，我的最低点最好都是95% 以上。不过93的话，我可能也不会太介意了哈，因为这个手表本身呢，如果你没有贴得很紧的话，哈，有时候测出来的数字就会比较低。好，那我觉得这个图形的本身对我来讲是有意义的。好，心率呢？我的心率呢，在那一个晚上，在这一段时间是52到69，嗯，其实还可以接受了哈。如果你出来的心率呢，到的什么80几的话，甚至到100的话，那个你真的是要注意一下。好，那比较有趣的事情是，你可以发现哈，有一个最低点的地方呢，刚好就是我心率的最高点，他们两个刚好是符合的。好，那等一下我会再跟各位看哈、这个打鼾的声音里面刚好也符合了。哦，我在打鼾那段时间，我刚好有在打鼾。好，那我们讲这个打鼾的声音哦，它其实不是只有记录你打鼾而已，它是把所有你这个晚上呢，它能记录到的声音，它全部都记录起来，而且它记录的还蛮仔细的哦，甚至于我们家外面有鸟在叫，它都有可以被录起来。好，那它有不同的颜色去显示它，哦，越是橘色啊这些的话，哦，或者是这个分贝越高的话，它就会可以看得到。那你把它点进去，你就可以听到它那个声音。那对于我来讲哈，我会建议说，你当大家去听这个声音的时候，有两个声音是最有意义的。打鼾当然是一定是嘛，哈，还有一个是磨牙。哦，当你有打鼾或磨牙的时候，其实是代表你的睡眠的呼吸道有阻塞的情况。打鼾呢，就是空气过不去嘛，所以它就会有一个震动，就像水管阻塞一样。所以当空气走过去的时候，它就会开始有震动的情况。那磨牙呢，就是当你把下巴往前拉的时候呢，你的呼吸道就会比较宽，好，所以这是自我在补偿。所以不管你听到磨牙或打鼾，两个都代表你的睡眠呼吸是出现状况。好，那我来听一下我这一段时间的打鼾声。
好，那呃，你大概听到之后，诶，真的是有一点点那个打鼾的声音嘛，哈。那它出现它这些打鼾的时候，它还给你一个分数，说你这个晚上你有几分。那我好像整个晚上只有这一个时间点有而已，所以他给我2分。那我这一周呢，评估起来大概是0到2分，好，所以基本上我的数值并不高，但是我当然希望全部都是0分，哈。好，那其实你这个打鼾或打鼾的声音啊，出现的时间点哦，也是非常值得注意的。有时候你会发现呢，你越是清晨的时候啊，你打鼾的声音越来越大，哦，或者是说越多次。那通常为什么就只在那个时间点会出现打鼾声，其他都不会哦？可能就是那一个时间点你睡眠的状况啊，你舌头放松的非常放松。那个大概就是我们的快速动眼期的时候，就是我们睡眠状况进入了快速动眼期，我们的肌肉是放松的状况，那我们的舌头也跟着放松。那我们舌头一放松的时候，就会很容易就会压到后面的呼吸道。那这个时候可能你去做补偿的话，就是你可能会换个姿势啊，或什么的，那就会把它这个情况又改善过来。好，那就是所以出现这个打鼾或是磨牙的情况次数多少，它出现的时间点，好，这个在解读上都是有意义的。好，它有多少会影响你的睡眠？好，那这个呢是我的 Apple Watch 的结果。哦，刚刚有讲血氧浓度嘛，哈，它会已经合并到我的刚刚的 Snow Lab 里面的城市了。但是我稍微呢会看一下，这个是呼吸速度。好，我们刚刚已经讲了，我会看我们的血氧浓度，我的心率，好，那我也会看一下我的呼吸速度。那一般呢，呼吸速度其实也是一种补偿。好，假设你的血氧浓度过低的时候呢，你刚刚有看到我的心跳就开始增加。好，在有的时候另外一个补偿的方式呢，就是我的呼吸的速度也增加，这样我就可以把我的血氧浓度拉上来嘛。那当我在做这2件事情的时候，心跳加快，呼吸速度加快的时候，就好像我在做运动一样。那如果我在做运动的时候，我会怎样？我会开始发热。好，所以你会发现说，有的小孩子他没有办法盖很厚的被子，因为他盖很厚的被子，他就睡到半夜的是满身汗。好，因为这个他的只要是他的呼吸的速度增加，或是他的心跳的速度增加，或是他打的速度增加的时候，就很像他在跑步还是做运动。那所以这些数字呢，其实是非常有意义的啊，因为我会不希望说看到我的呼吸的速度呢，会是增加到什么一分钟18次以上，这样的话，就对我来讲，我就会开始担心。好，那我就要开始注意说，哎，我是不是需要做些什么？是不是出现了什么状况？好，那就是在这边跟大家分享这些事，希望呢，这样子的监测是一个很简单的监测，可以对大家来讲呢，可以有一些帮助自己去在居家的时候可以去看一下自己的健康的方面有没有什么状况。好，那假设你监测出来是有些状况，那你进阶级的呢，其实可以到我们诊所来借，我们有一个真正的比较像是一个简单型的居家型的呼吸监测器。好，那它可以监测的东西当然就是比较准。好，它有一个血氧浓度计，啊，可以监测你的呼吸的鼻流量跟你的胸部的起伏。那当然更准的话就是到医院去了。但是因为这个实在都很复杂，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先用这个来筛选看看。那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在回诊的时候呢再来询问。OK，好，谢谢各位，拜拜。